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的万家灯火，我是丹妮。一天啊有24个小时，如果我们一个正常人的睡眠是每天8个小时的话，也就是说我们一生当中会有1/3的时间在床上度过，所以床上的那些事儿对我们来说就显得尤为重要。今天我们就有请到了两位专家，跟我们一同来探讨一下关于床上的安全与健康的问题。首先要有请出我们纺织品行业的专家沈守兵沈老师，您好。沈守兵，2013绿色装饰材料美丽中国型环保专家，纺织品行业专家。你好，主持人。还有我们的老朋友，我们的健康专家董金师老师，董老师好。大家好，大家好。今天我们要聊到一些有关于床上用品那方面的问题。接下来呢，我们首先将会通过一个 VCR 来看一看，今天我们要走进的一个家庭啊，跟两位介绍一下，他们是一对小夫妻。然后呢，总会为一些鸡毛蒜皮的小事儿吵架。今天他们吵架的内容就跟床上用品有关。我们首先去看一下 VCR， 请看大屏幕。今天来到我们节目的这对小夫妻啊，真的可以说是一对欢喜冤家。恋爱的时候是甜甜蜜蜜，婚后却总为了一些鸡毛蒜皮的小事儿吵架。接下来呢，我就要带着我们的家装侦查员去到他们的家中，看看他们究竟是为了什么事儿又吵到了我们的节目中来。就凡娜每次回家不换外套就往床上一躺，那这么一躺还怎么睡觉啊？我就不明白了，坐一下怎么了？衣服能有多脏？别人家不也是这样吗？这外套就是又是灰又是土的，怎么可能比床单干净呢？肯定的，你想想床单多久换一次，衣服可是天天洗的呀。外套、床单，到底哪个更脏？床单到底应该多久洗一次？爱干净的洁癖女和理性的科学男，谁的理论更站得住脚？让家装侦查员用证据说话。现在呢，我们就来到了检测螨虫的生物实验室。通过我身边的这一台显微镜啊，就可以清晰地看到螨虫的形态了。那在这儿呢，我想问一下二位，你们还是坚持刚才的观点吗？我洗的床单就是铺一个礼拜也比他的裤子干净。我觉得吧，结果肯定会站在我这一边的。既然刘小姐对自己的家务能力如此有信心，那么现场主持人当然也没有放过这个机会，现场请教了刘小姐清洗床单的过程。那刘小姐，我想问一下，你们家的这个床单是怎么来清洗的呢？我一般都是先用那个清水泡20分钟，然后再用那个温水冲开的洗衣粉再泡15分钟，然后洗衣机搅半个小时，最后用清水过一下就好了。看来我们刘小姐啊，这个洗床单洗的是如此细致，她也对自己床单的卫生是特别的有信心。那是不是刘小姐清洗过的床单，哪怕是用了一个星期，都比穿了一天的外套还要再更干净一些呢？我们一起去看一下检测数据。这个结果显然让刘小姐感到很吃惊，而作为理性的工科男小张似乎不觉得夸张。你看，我就说这个很脏吧，你还不相信。看来啊，两位对自己的观点依旧是非常的坚持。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来看一看床单上的螨虫检测画面。哎呦，没想到这个更恶心，太脏了，怎么比刚才那个还脏？虽然结果和张先生的预测一样，但看到这样的画面，他显然也很惊讶，而刘女士更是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此时他们也和电视机前的你一样，想知道这其中到底出了什么问题。那么就请演播室的专家们为我们解开谜团吧。这对小夫妻啊是特别有意思，刚刚我们看了 VCR 之后，我们已经看到了这个测试的结果。这个床单上的螨虫啊，比这个牛仔裤上的这个螨虫还要多。咱们这个测试结果让我们觉得特别的惊讶，我们觉得外裤就已经特别脏了，东坐西坐，而且都是一些公共场合，我们这个床单都是穿着睡衣睡裤才上床睡觉的，为什么床单上的螨虫比这个裤子上还多啊？这里边呢是有几个方面因素了。嗯，一个呢，这个和螨虫的生活习性是有关系的。哦，螨虫呢比较喜欢阴暗潮湿的环境。哦，那相对来讲床上呢，在家里边照见光线的时间比较少，尤其是晚上8个小时的晚上又比较阴暗，通常呢有时候潮气里边潮气又比较大一点，堵在里边，哎，对对对，所以相对来讲比较适合螨虫的生存。那么裤子在外边环境呢，有时候有阳光的照射，它反倒通风又比较好，所以有的时候裤子上还是会少一点。这是一个原因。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螨虫它主要是以人的脱落的皮靴流出来的汗液
哎，这些皮脂啊，这些东西为食物。哦，在咱们床上这种东西应该特别多，睡在床上的时候，对对对对对对，难免会这个抠抠摸摸的，所以就会有。还流口水啊！哎，啊，这都螨虫很喜欢哈。对，螨虫特别喜欢这吃这些东西，就以这些为食。人在晚上睡眠八个小时的时候，这过程当中会排出大量的汗水，对，还有很多皮屑掉脱落。那么在这个过程中，螨虫就把你当成一块肥肉了，美美的要吃上一顿。但是白天穿着裤子出去呢，这个时候螨虫获得的食物相对比较少。所以从这两方面来看的话，床上呢相对来讲，螨虫的滋生更是容易的。是，所以说我们测试的结果就显示，这个床上的螨虫比裤子上还多呢。对、哎、对。那我们之前啊，既然提到了螨虫这种生物，我们平常可能肉眼见到它的时候啊，还不太认识它。对的。它是不是也比较难被我们发现？那接下来呢，我们就通过一个 VCR 的短片来一起来了解一下究竟什么是螨虫呢？请看大屏幕。螨虫是一种肉眼不易看见的微型害虫，种类很多。目前发现在居室内生活的螨虫有40余种，其中与人体健康有关的有10多种。咦，那我们每天不是都和虫子睡觉？好恶心啊。那都是肉眼看不见的嘛。生活中最常见的有尘螨、粉螨、蠕螨、疥螨等，还有大螨和小螨。调查表明，成年人约有97%感染螨虫，其中以尘螨为主，它们主要分布在地毯、沙发、毛绒玩具、被褥、坐垫、床垫和枕芯等地方，以人的汗液分泌物、脱落的皮屑为食，繁殖速度极快。啊，螨虫就吃这些东西呀、啊，真脏。所以啊，千万不要让螨虫在你们家蔓延开来哦。那既然螨虫那么多，对我们的危害也这么大，咱们就得把它这个螨虫啊给清理掉。我们平常的时候，作为我们普通老百姓，应该怎么样去清理这个螨虫呢？螨灶就是类似一种香皂，嗯，但是这种香皂呢，它具有除螨的功能。哎，好像我在超市里面见到过，有一阵儿还特别流行。是的，对，嗯。那么用这除螨灶来洗脸或者沐浴、洗涤的时候用一下。那么在一定程度上，哎，可以杀到身上存在的这些螨虫。对，但是这个时候我们杀死的只是自己身上的螨虫，还有存在在别处家里各个地方的，这可怎么办呢？刚才您说，我就特别的紧张。其实还有一些办法，就是要对屋子，因为螨虫它需要潮湿嘛，哈，那你进行通风、干燥、干燥，哎，这是一个办法。还有一个就是说，我们有些床单啊什么的，不一定用，一定要用消毒的，可以用蒸汽。蒸汽熨斗进行熨，哎，高温熨一下，这个很高温度很高了，对，温度高了，蒸汽熨斗熨也是杀螨的，现在一个很好的方法，哎，或者咱们每穿一件衣服，尤其贴身穿的衣服，穿之前我们用蒸汽熨斗给它熨一遍，这样就能好很多。物理灭菌呢，其实残留更少、更健康、更安全。刚才呢，我们这个 VCR 里面这位女士在这个洗床单的时候啊，她有她自己的一套清洗床单的方法。她要先用清水浸泡，然后完了之后再用那个消毒液洗，然后再用温水过干净，然后再去晾晒，很复杂很复杂。我估计她洗这个床单一上午时间就没了。我想问一下，正确的清洗床单的方法应该是什么呢？床单的清洗呢，其实程序不需要这么复杂啊，不需要这么复杂。它呢，它过于复杂，过于这个小心了。它有这个洁癖，但是您看它这个床单上还是那么脏，您就让我觉得就是怎么洗都好像没用似的。是，床单的清洗呢，一个方面还是要这个我们的所有的就现在生产的这个家纺用品，包括床单和我们以后可能讲的那些被罩，这些产品。那么相对来讲，它洗涤的时候，因为产品的材质不同，所以对产品的洗涤要求也是不一样的。所以消费者在洗涤这个床单的时候啊，一定要看上上面的产品的标识。根据它上面的标识的洗涤方法和洗的说明进行操作。否则的话，弄不好就可能把床单给洗坏掉了。我举个例子，比如说像我们现在的这个床单，那么材料呢，可能常见的会有两种，一种就是纯棉的。对。啊，这是这种，那么用一个中性的洗涤剂或者偏碱性的洗涤剂来洗涤都可以，所以在消费者在洗涤这个床单的时候啊，还是要看清楚标识，根据标识上的这个说明，对这个产品进行洗涤。比如说像纯棉的这样一些床单的话，那么洗涤的时候呢，一般可以使用中性的洗涤剂，中性的洗涤剂，中性的洗涤剂，它上面会有标注是吧？会有标注的，洗涤剂的这个
表示它中性，标中性，它上面会写的非常清楚，哎，非常清楚，一般洗涤剂都会有这种标明。那么对于这个，像现在我们市面上还有一种就是含有再生纤维素的这样一种床单，比如说含有那个天丝，还有那个猪纤维，粘胶，含有这样一些材料的这个床单，那么洗涤的时候就要用中性洗涤剂或者弱酸性，绝对不能用碱性洗涤剂，因为我们皮肤是弱酸性的环境啊。这是一方面，另外一方面，这个材料床单的材料，像有些材料它是不耐碱，不能耐碱，就是不适合用碱性洗涤，一洗的话把床单洗坏掉了。对，因为现在洗涤剂大部分是碱性的多，对，特别像洗衣粉，我们还有洗衣皂也都是碱性的，对，所以一般用洗衣液，相对比较好一点，它的穿透能力或者溶解性的比较强，另外酸碱度比较小。对，所以刚才那位女士洗的确实比较复杂，可是一般我们建议洗衣服的时候呢，就是说不要把说衣服放进去了，然后把洗衣液直接倒上去，或者把洗衣粉直接撒上去，这样是不对的。一般最好就是把这个洗衣液或者洗衣粉先溶解了，用温水溶解了，然后完了把这个衣物浸泡水以后呢，然后再倒进去，这样它很快就会扩散，不会高浓度的局部残留在某一个堆在某一块。有时候抓一把洗衣粉窝到一个衣服上，到最后或者说像床单，最后都头洗完了，那洗衣粉还没有完全融化掉，那么就会留下一些污渍，甚至洗涤效果受到影响。对，还有一个就是洗涤的时间，就是浸泡的时间，不需要那么长，它有15分钟，泡了半小时，半小时啊下来了，这样其实没必要。正常情况下，像纯棉的植物的话，泡5到10分钟就可以了，就可以了，就可以了。对，然后稍微呢有点温度，水温。得到30度到40度，这样温水洗涤可能更有利去污，同时对细菌这些螨虫啊，还有也有一定的杀伤力。对。那有的阿姨喜欢拿这个开水上去浇一下、烫一下，这是不是也是不太？这个如果是纯棉类的植物，用这种开水烫一下也是可以起到杀菌和消螨虫的作用。但是有些产品不耐高温，比方是含有蚕丝的，或含有羊毛的，或者含有一些。这样一些不耐高温，化纤也不耐高温，化纤，那么你这个烫一下的可能就会烫坏掉。对，那么还有一种市面上的比较有一种产品，就是它本来这个床单就具有抗菌防螨功能。这还有这种床单呢？对，这是什么原理呢？它的原理，它的这个制造的这个工艺呢，还是什么呢？对，其他的工艺。那么这种就是具有抗菌防螨功能的这个床单呢，有两种制作方法。第一种呢，就是通过使用一些抗菌剂和防螨剂。整理剂对这个面料材料啊进行功能性的后整理，那不会对人体有危害吗？到时候这个不会的。那睡觉的时候沾皮肤呢？这个是都是可以有经过安全认证的、测试的这样一些助剂。那这样洗的话会不会把它洗掉呢？长期的洗啊，是这个有的这个和工艺技术有关系。那么技术如果比较好的话，它就很耐洗，洗个50次，洗个100次也没问题。这是第一种工艺，这是第一种工艺。还有第二种工艺呢？第二种工艺呢，就是使用一些它的材料，原材料就是纤维的材料，它本身就具有抗菌功能。我明白了，就跟咱们竹炭，就跟咱们这个木头本来就是防虫樟木，是这个一个道理。对，我这个材料本身就不沾这个虫子，是。然后用这样一种纤维材料来纺纱织造，做成这个床单。那么这样的话，它的耐久性、持久性就比较好。一般就比较耐洗。刚才二位专家说的是从床单本身出发，我们来寻找一个切断螨虫这个源头的这样一种方法。还有一种是通过我们自己的外力来进行除螨的，有一个武器就出现了，什么呢？除螨器。接下来我们也通过一段 VCR 来看一看除螨器的功效到底怎么样，请看大屏幕。这是除螨器，现在呢很多家庭都用它来做定期的螨虫清洁。那究竟除螨器能不能够彻底的杀菌呢？接下来我们就在这张床垫上做一个彻底的清除来试试看。现在呢我们已经除螨完毕了，我们来看一看这除螨器究竟除了一些什么。我们首先呢要拿出这个除螨器的小盒子，通过这个小盒子我们就可以看到啊，这个除螨器里面真的是有很多很多的脏东西。我们打开这个圆形的塞子，可以看到里面有很多的毛发、皮屑还有灰尘，真的是非常的脏，而螨虫呢正是藏匿在这些不经意的地方。
一个小小的除螨器，短短几分钟的时间就搜集了这么多螨虫，所以电视机前的你还不赶紧行动起来，看看你正躺着的床上有多少隐藏的危险。现在这个床垫呢，在市场上呢，其实有两种，一种呢就是弹簧性的软床垫，还有一种呢棕纤维的床垫。那么这个床垫呢，国家都有相应的标准，所以这个床垫的面料，它的物理性能，包括它的这个里边的防螨性能，还有它的这个里边的电材的这个物理性能，以及它的持久性、耐用性，这些指标呢都有明确的规定。那么其中呢，这个对这个甲醛是有一个数量上的规定的，它是规定就是每平方一个小时的释放量不能高于0.05毫克，有这样一个数值的规定。但是呢，现在市面上呢有很多的这个床垫厂家呢，他们在生产的时候呢，由于对它里边的胶以及或者一些其他的面料材料，对，在印染啊或者在工艺生产中呢，它没有控制好，或者说没有完全的去按照标准去生产，对啊，那么就带来了很多的就是超标的问题。那么我也看到一份资料显示啊，就是北京市的消费者协会，他们在今年的4月份呢，就是专门对这个床垫市场做了一个比较的研究和调查研究，得出一个结论，其实很吓人。他们抽查的样本呢，50个床垫，这50个床垫其中包括37个，这是弹簧软床垫，还有13个是棕叶床垫，啊，就是棕纤维的床垫。那么算下来了以后呢，50%是不合格的。50%不合格。50%不合格。那么从指标上来看的话呢，甲醛含量超标的达到了16%。哦。有16%的这个床垫甲醛超标。嗯。有的超标达到30倍。30倍。30倍。那么这个就很危险。那么像这个面料上面的这个掉色问题。那么有的床单它在就是摩擦色牢度，国家规定的是3级，大于等于3级。但是有的没有达到。对，掉色。那么抽检下来呢，有14%是掉色问题。不合格。那么还有呢，就是持久性有问题，大概有34%的床垫是持久性不达标。持久性是什么概念呢？持久性就是对弹簧的耐用性，牢固度，耐用性不够，就睡睡就塌了。对对，它有可能塌了、变形了，或者这样起不来了，起不来了，弹簧起不来了就。那么这个抽查这个北京消协对这个床垫市场的研究比较研究以后啊，就是得出这样一组数字啊，还是非常让人触目惊心的。是，哎。那我们在这个选择床垫的时候，首先啊，咱们这个耐磨度或者说是变形啊，可能对我们这个健康影响倒并不是特别大啊。是的。我们主要关注的是这个甲醛和 TVOC。那在这个选择床垫的时候，我们应该怎么样去正确的选择到符合我们产品标准的这种产品呢？嗯，其实这个床垫刚才沈老师也讲了，就是除了弹簧和这个棕榈做的哈，那么实际上还有一些这个用废棉是吧，有些国际所叫海绵的，对，可能现在有些用化纤的废旧的这个，比如说塑料瓶，废旧餐盒，甚至各种淘汰下来的这个垃圾，然后完做成这个类似海绵状的物质，那它里边就会藏污纳垢，是啊，那就是说重金属啊、塑化剂啊，是吧？当然还有甲醛，是吧？那么这些染料等等这些化学物质在里边，就会产生很多的有毒有害的味道。嗯，特别像现在大家提倡用这个棕榈件，对啊，我也曾经买过，到市场比了半天，都说它自己是天然棕榈的，嗯，但是都是给你封好了，对，你也感觉好像是棕榈的，但是你也没看到它里边到底什么结构，是什么东西？哎，它做的时候你也没看见。实际上现在好多棕榈件呢，它是为了把这个棕榈啊，有时候粘合在一起，里边也使用了胶粘剂了。哦，哎，所以甲醛会超标。对对，它不是纯的天然的，不是纯天然的。棕榈是纯天然的，关键做成垫以后，它不是纯天然的了。所以它里边的这个甲醛释放出来呢，实际上超出了人们想象。对，哎，所以这也是导致就是说，刚才北京市抽查以后呢，说好多这个都不合格啊，这也不是都不合格，不合格比较高，50%不合格，对、那我们选择这个床垫的时候，怎么样才能选择到比较安全健康的这个床垫来使用呢？便宜不一定有好货，那么这是一条最基本的。另外在选购这床垫的时候呢，消费者可以做到叫做一看，二压，三听，四闻。一看看什么？一看呢，就看一下这个床垫的上面。它的外观是否走线呢？走线是否美观？外观是否漂亮？
有没有污渍，有没有破损，还有就是有没有相应的产品标识、吊牌，这个相应的认证的资质，对，还有像这个它的那个航缝的线是否整齐，包括这个外边的这些包边布啊，包边的上面面料啊，它是否有这个染色不均匀，那么必要的时候呢，如果是带颜色的彩色的面料的做的这个床垫的话，可以弄一张比较干净的这个面巾纸，上面擦，仿佛擦一下，看有没有掉色，哎，看看有没有掉色，对，哎，这个可以就简单的测试一下，二压压什么？第二压呢，就是用手按压这个床垫，那么按压呢，在床垫呢，就是说在不同的部位进行按压，按压呢主要是来判断什么呢？判断这个床垫它这个弹簧的性能是不是好，弹簧这个弹力是不是均匀？对，哎，这个是，特别是对角线啊，这弹簧的是不是均匀的，受力是不是均匀？弹簧的质量如何？压下去别到时候弹不上来了。哎，压下去弹性如何？半天弹不硬了软了，还是不是能够有回弹？对，或者有些地方它会不会出什么问题？通过按压的方式来检测一下。第三呢，就是，就听，听什么呢？听也就是在按压的时候呢，听一下弹簧的声音。那么如果是质量好的这个弹簧，它的声音呢听起来是比较均匀的，每个地方发出来的声音是很均匀的，而且呢声音是可能相对来讲比较清脆一点，而且那种不好的床垫按压下去就会有发出咯嗒咯嗒咯嗒的咯嗒的声音，或者是一些摩擦音非常重，摩擦音非常重，特别是生锈的那个弹簧做的，对，那么可能这个声音听起来就更加的，这就意味着您晚上要是翻一个身，旁边的老伴儿估计就得醒了，对，我原来买的动静特别大啊，原来我买的好二十多年前了，那会儿买那个床弹簧床，然后完后来那个睡睡那个弹簧就倒簧了里边，后来我有一个亲戚来了，后来一个男的，他给我睡在一起嘛，他翻身就翻不过来，然后完他后来他就坐起来，坐起来翻个身再睡觉，我问他坐起来干嘛，他说那弹簧太软，咱起不来，要是翻不过来。刚才我记得董老师说过，说买床垫的时候别人都是包裹在起来的，都不知道里面是一些什么样的东西，哎，但是我们的侦查王的侦查小分队啊，我们是不惜血本做了一个破坏性的实验，咱们把这个小夫妻家的床垫给剪了，看看他们家的床垫里面究竟有一些什么，请看大屏幕。螨虫分布的范围啊是如此之广，那想想真的是觉得挺吓人的。究竟床垫里有多少螨虫呢？接下来我们的侦查员就要有大动作了。主持人所说的大动作，就是侦查员要掀开刘小姐家的床垫，向他们进一步的展示床垫的恐怖、惊人的内里。对此，小两口显得十分忐忑。好，现在呢，我们就可以开始了。我们看一下侦查员要如何来检测我们这个床垫。现在是已经撕开了一个口子，这样就比较好弄了。这样你们俩凑近一点来看一下，这个里面看到没有，有很多的纤维，里面全是灰，一拍灰去全部出来了。平常这些这个细菌就全部藏匿在这个些纤维里面。真太脏了，这个。哎呀，我的妈呀！虽然已经有了心理准备，但撕开床垫的一瞬间，大家还是被眼前的场景震惊了。一张外表看似清爽舒适的床垫，下面却暗藏着这么多让人头皮发麻的脏东西。不知道现场的专家们能不能给我们一点心理安慰呢？好，刚才我们这个 VCR 看完了，我们看到这个床垫内部啊，也是污秽不堪，里面不知道拽出来一些这个粉尘呐，还有它里面一些断掉的一些东风，不知道是一些什么东西。对，这个床垫内部打开来，它这么的脏，如果说外面这个清洁又做不好的话，是不是它成了一个巨大的污染源呢？应该是这样的啊，它这个如果长期这里边积累的这些灰尘呀，或者这些污染物比较多的话，那就很容易给这些细菌和螨虫营造一个比较好的生存环境。也就是说床垫这个不仅上面会有尘螨，这里面也会有。对，有可能你买来的时候啊，那里边已经藏污纳垢了，不还是里边已经有虫子在里边。就是说咱们刚刚介绍那除螨剂只是吸表面的，这里面那是弄不出来的。对，你肯定吸不出来，所以这个螨虫在里边会暗营扎寨了，它在里边繁殖，所以这个床，就是床垫里边这个有害的化学成分和螨虫在里边生存情况，其实我们是看不见的，摸不着的。那在我们平常这个对于床垫的使用过程当中，我们应该如何降低这个床垫的污染对我们的危害呢？有没有什么样的方法？这个呢，最好是当然在买之前就是一定要选择好的，质量好的这个床垫，这个刚才我们也讲过。对，那么买回来以后呢，
应该是要先晾一晾，把这里边的这个气味啊晾一晾，在使用的时候呢，最好是要进行这个防潮，通风，就室内要进行通风，特别是要防潮，因为潮湿的话很容易这些滋生这些东西。那么另外很重要的一点就是我们现在这个有一种产品，叫做床垫保护套。床垫保护套。对，那我这里边，你现场带了吗？对，我这有个样品的。拿给我们看一看。可以看一下。这个床垫保护套呢，它就是一个套子。简单的讲，就是可以把这个套到那个整个的床垫上，套在整个床垫上，把整个床垫给包起来。包起来。它起到的是什么作用啊？这个起到的作用呢，就是对着床垫呢进行房屋的保护。第一个功能就是防止床垫变脏。不容易被污染。因为这个床垫我们不可能拿去洗嘛。哎，但是这个套子可以拿下来经常洗。套子可以拿下来经常洗涤，床垫是不能洗，所以非常有必要对床垫进行保护。那么这个呢，一方面可以保护床垫不会脏，还有很重要的是这个面料呢，它是经过特殊的抗菌防螨还有防水的处理。这个还能防螨。对，首先呢它可以防止这个下边的这个床垫里边可能存在的细菌和螨虫跑出来，钻出来，那么让它如果有的话让它闷死在里边，你就在里面就算了，或者是隔绝了食物，对，或者隔绝了食物让它饿死在里边，这是一个。第二个呢，就外边床垫外边的这些细菌和螨虫也不会在这上繁殖，就是它们没有一个交流互通的机会。对，切断它。还有就是它可以防水，防水的作用是在哪呢？像一些新结婚呢，刚生孩子的宝宝尿床，宝宝尿床，或者是家庭说有的成年人可能也会有尿床习惯，或者有一些问题，有疾病的，有疾病的啊，对。那么这样的话呢，它把这个套上去以后呢，就可以防止这个尿液渗下去、就是、湿透了这个床垫。你套该换就换，然后那个床单该洗一洗。对，但是咱们这个床垫是绝对不会脏的。对，床垫是绝对不会脏，这样就起到一个很好的保护作用，抗菌又防螨，还是防止这个这个床垫变脏。它就是倒上水以后它都渗不过去，渗不过去啊。但是呢它还有一个好处是什么？本身还透气。它还透气。刚才我想问你，它不会因为它是就是它不透水又防螨，它是不是就很闷呢？对，但是不闷，不闷，它是可以透气的。就是说它不会像塑料薄膜套在上面一样，它不透气儿，也会不会对睡在上面的人的舒适度啊、体感的舒适性带来什么不好的影响？这个得多少钱啊？那么这个价格呢，也是不是很贵？说市场价，别说批发价啊。市场上现在大概价格是多少？咱们老百姓能接受吗？这样的市场价的话，一般像有床有大有小，套子也就有大有小。是，所以价格1米8×2米2的，就是1米8×2米2标准床。1米8×2米2的，这样是大床的。大床的话，一般像这样子是在200块钱。那我们还是完全能够接受。300。咱们这个床垫上有这个保护套，那个枕头啊，还有其他的有没有什么保护措施啊？同样的原理也有，也有是吧？也有啊。你有没有带什么样品来？我们现在呢，就是枕头。嗯，枕头实际上跟这个床垫跟我们的睡眠时间是一样多的。对啊，而且它更加容易滋生细菌和螨虫。所以现在很多人都不用那种普通那种棉芯的枕头。对，很多人现在都用那种乳胶的枕头，他们说对这个防螨的效果会好一些啊。对，有的乳胶枕是具有这个功能的，但也并不是所有的都有。那么其实使用枕头最保险的，还是选择第一，还是选择本身就具有抗菌防螨功能的枕头。因为这个枕头现在市场上也很普遍，是价格呢也不贵，比普通的枕头也就是贵个10%到15%的这个价格，价格也都能接受。价格基本上都能接受啊，现在大家生活水平都很好。嗯，那么这是一，另外一个，不管你是否选用这种抗菌防螨的枕头，还是常规的枕头，最好在使用的时候一定要加一个套，保护套。那我们现在就是也有这样一种保护套。那么这种保护套套在枕头上以后啊，它对着整个枕头进行保护作用。那为什么枕头需要加一个套子来防护呢？那么我们是不是家里边用的那个枕套，就四件套里边那个枕套就可以了呢？其实不是这样啊。不是，我相信消费者都会有这个体验，我们在用的时候，那个有的人脑油比较重，或者晚上流哈喇子，流口水啊，那么这些脑油也好，哈喇子也好，它都会渗透过那个枕头、枕套、枕套，然后进到那个下边的枕头上去，枕芯上面去，然后这枕芯呢就会变黄或变脏。对啊，那么我们现在呢，比如说我这有个靠垫啊，也是有人拿它来做的，这是这个脏的典型吗？这个呢就是，
啊，有人把它震的时候啊，这个流口水流上去，不知道流了些什么，哎，也可能擦水的，哎，对对，对，反正也可能出汗的汗水是吧？那么在枕头上形成这些污渍以后啊，对，即使你枕头拿去洗，也不能完全洗掉，嗯，特别是里边洗不了了，哎，特别是里边还洗不掉，对对。那么如果有用一个套子把它装起来，那么这个套子就可以防止里边的枕芯变脏，嗯，这样就延长了枕头的使用寿命。关键是里边螨虫少了，哎，关键是螨虫不会滋生，细菌不会出现，嗯，然后特别是晚上，那很多人脸部因为是最面子工程，最最重要，那么把这个枕头保护好，防止晚上在睡眠的时候脸部被螨虫侵蚀，其实嗯，这个就是更加必要，嗯，所以买一个这样的枕套来用用还是非常有必要的，嗯，是。那在本期的节目当中，我们和两位专家一起聊到了关于床上用品的健康的问题。其实我在开头的时候就和大家说到过，我们有三分之一的时间都会在睡眠当中度过，如果没有一个好的床上用品保证我们的安全健康的话，那可能我们这三分之一的休息时间就要大大的降低它的功效了。所以也希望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看了我们这期节目之后，要提高对床上用品的安全的环保意识。好，谢谢两位专家，也谢谢我们电视机前所有的观众朋友们，我们下期节目再见。